号称出自元明清三代的大盘，会揭示出龙泉窑怎样的历史变迁？都说名师出高徒，那么两幅号称是唐伯虎老师和启功老师的画作，艺术水平和市场价值又该如何？和田玉、田黄石两件都号称出自清代的摆件，孰真孰假？一锤定音，与您一同揭开谜底。各位好，欢迎来到一锤定音，我是朱毅。首先欢迎今天坐镇现场的三位专家老师，欢迎金运昌先生，欢迎胡昭辉女士，欢迎施俊超先生。接下来我们欢迎为本场获胜者提供奖品的艺术家，辽宁省工艺美术大师于飞先生，欢迎您。玛瑙因其丰富艳丽的色彩、晶莹细腻的石质以及与翡翠相近的硬度，使其非常适合细工精致的雕刻工艺。但同时，玛瑙复杂多变的纹理无疑又增大了它的设计与创作难度，因而能够专一从事玛瑙雕刻的雕刻师要远远少于翡翠和白玉的雕刻师。于飞，辽宁省工艺美术大师，辽宁省特级玉石雕刻大师，自2000年开始一直潜心于玛瑙雕刻的创作。于飞善于利用玛瑙俏色，运用写实与写意并进的手法作为设计理念，从而形成了自己独特的艺术风格，让其每件作品都具备了独一无二、不可复制的艺术特性。从业20余年来，他的作品多次获得了国家级、省级金银铜奖。我们请于大师介绍本场的精美奖品，请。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件复心玛瑙雕，作品是由一块宣化战果红的玛瑙原石雕刻而成。刚切开它是一块，说实话颜色一般，然后单一，肉也不是太大，但是后来经过巧妙的构思，雕刻了一列火车穿过群山峻岭，迎着朝阳呼啸前行。作品寓意我们伟大的祖国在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新的历史征程中勇往直前。好，非常好的寓意，谢谢您的馈赠。接下来我们了解一下今天用来计分的古代钱币，请看。新朝国宝金贵值万，西汉末年王莽政权铸造，形制特殊，由上下两部分组成，上部为方孔圆钱形制，面纹篆书国宝金贵四字，下以短颈连方形全身，直书值万二字，背无字。国宝金贵值万是否为流通钱币尚待考证，目前市场价格50万元左右。这是一锤定音用古代钱币计分以来最贵的一个钱儿啊，它贵也有道理是吧？它的名字都叫值万了，当年就值万是吧？当然也有可能是王莽超发货币是吧？通货膨胀的一个例证。当然了，这个钱币非常的珍贵。今天我们每答对一题，身后就会出现一枚新朝国宝金贵值万。好了，接下来我们也祝愿到场的六位夺宝人能取得好的成绩。进入今天的第一件宝物，请看。宝主认为这是件明代龙泉窑大盘，口径35厘米，铁口浅腹，釉面莹润，色泽清脆厚润，盘心刻划荷花，荷花荷叶挺秀舒展，腹部做瓜棱形，满是缠枝莲纹，纹饰疏密得当，刻划流畅，底足中间一周色胎无釉。整件大盘造型端庄，沉稳大气，
将沉静而深远的美学理念表达得淋漓尽致，当为明代龙泉窑传世精品。我们这场节目非常有诚意啊，一上来就来这么大的一件东西，明代龙泉窑大盘。一号看着感觉怎么样？底足看着太红了，底足看着不太好。就这一圈啊？对，应该比这颜色要淡一些。如果抛开这个，您觉得它对吗？那感觉也不好，也不好。对，前面的纹饰也比较弱，看着不太舒服啊。对，看着不太舒服。一号是艺术品经理人，啊，二号，我认为我跟一号的想法不一样。嗯，大盘的话，整体看起来还是颜色比较舒服，胎色的话看起来就隔远看有那种清透的感觉，所以我认为我跟他意见相反。嗯。接下来我们请教一下五号谭春玉谭馆长的意见。谭先生有一家私人博物馆。我感觉这个盘子是不错的啊，从那个正面看胎釉啊非常厚重啊，这个底足呢也不错啊，它挺符合这个明代特征的啊，但是就过于太完整了啊，这个盘子我感觉过于太完整，保存的太好了，保存太好了是吧？这是一个疑点吗？有点疑点，有点疑点。您博物馆里东西就没有一个整的？没有，都残器。谭先生有一家私人残器博物馆，欢迎大家去参观啊！好，好，好。接下来，请各位做出今天第一次选择。如果认为今天台上的这一件号称明代龙泉窑大盘描述正确，选一；如果认为描述错误，选二。我们来看各位第一轮的选择，请看。一号、二号、五号和六号认为它就是明代龙泉窑大盘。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胡昭辉女士宣布：明代龙泉窑大盘描述正确。恭喜一号、二号、五号、六号各加上一枚价值50万的值腕啊！新潮这个值腕，为什么今天把它搁在第一个呢？胡昭辉老师研究龙泉窑非常有心得，给大家讲一讲这件宝物。胡老师请。明代龙泉青瓷的胎体比较厚重，而且盘的尺寸往往比较大，有的口径甚至超过70公分以上，釉色呢以青绿为主，而且呢装饰以刻划花最为流行。那么在明代早期的时候，龙泉窑还曾经为宫廷生产定制瓷器。那么我们来看这件盘呢，施釉是非常均匀的，而且呢刻划花也非常流畅。龙泉的底部就是刮去一圈釉，然后露出火石红。刮去的那圈釉是做什么用的呢？是拿来垫圈垫烧的。然后露出来的胎，因为它的含铁量，龙泉窑胎的含铁量高，所以呢就露出了火石红。就是以上这些特征都符合明代龙泉窑的特征。这件东西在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眼里会值多少钱呢？我们来看各位的出价。出价最低的是六号，18000元。出价最高的是只收残器的五号，48万元。谭馆长，你是不是因为看见这东西你好容易见到一个整的了，所以特别愿意出这么一数？其实太完美了，这个火石红多好啊。来，六号说一下，你就给18000什么理由？我觉得龙泉窑，嗯，它的历史上元朝的和宋朝的是精品，没听说明朝的龙泉窑多好，是吧？我听说明朝和清朝的都价格偏低，走下坡路了，是吧？我认为是这样的。好了，接下来我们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这件明代龙泉窑大盘给出的市场估价是12万元，最接近的是李慧，11万元。二号加一分，恭喜你。这样的一个价格，胡老师您同意吗？我同意这个价格，
这个是我们国内现在的价格的现状。那么这种盘在明代早期的时候是龙泉青瓷的外销的兴盛时期，这种盘呢往往是为中东地区定制的。我们六号讲明代的怎不怎么样，但是是因为我们对它有误区。2006年龙泉大窑风洞岩窑址的发掘揭示了龙泉窑曾经为宫廷生产瓷器的历史。那么这个考古发现的成果其实已经传导到市场上了。那么在香港佳士得有一件徐展堂先生收藏过的明代早期龙泉带盖梅瓶的时候，就采用了风洞岩窑的发掘报告。那么结果拍的是多少钱呢？1000万。哇！另外日本非常著名的一个简山龙泉堂，他收藏的一件莲花口盘呢也拍了400多万。所以现在我们国内的情况呢，像嘉德拍过一个品相比这好一些，拍的是17万。所以呢这个盘12万的价格是合理的。好，谢谢胡老师。我刚才稍微看了一下，今天龙泉窑不少啊，我们一会儿再慢慢欣赏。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二件宝物，请看。第二件宝物，林徽因观音大士图轴。林徽因这个名字我相信大家都不是太陌生。对于林徽因先生这位国民女神啊，那么我们这些年这个谈的太多了，但是呢大家的兴奋点往往都在于她的情感生活方面，就个人传记方面啊。那么实际上呢我觉得这是个误区。为什么呢？啊，看人应该看主流，她的最大闪光点在哪儿？一个伟大的建筑学家啊，你不管她颜值多么高，生活多么丰富，她首先做出的贡献是在建筑学方面。建筑学家必须有美术基础。对，对，你看你考建筑系都要加试画画的，啊，进去以后也要学画画。实际上建筑就是立体的绘画，对吧？你不懂美，不懂美学，不懂绘画，根本没法搞建筑。所以呢，林徽因肯定会画画。这张画有没有可能是真的呢？请大家看一看吧。好，谢谢金老师。六号，您怎么选的呀？我选的是2。您认为不对？赝品。为什么是赝品呢？作为一幅书画作品，最先讲究的应该是它的章法，应该是它的留白，大家可以看到啊，这幅画是不是有一种太满的感觉？布局就不对，是吧？没错。五号，你跟他观点一致吗？有点区别啊。哦，我感觉这幅画画的还是真不错啊。嗯，就是线条什么的，但是这个疑点那个提拔那入款那几个字啊，字书法的问题，我觉得是一笔一划写上来的，不顺畅。往往其实书画家在落款的时候是最潇洒的时候。他写别的可能还稍微认真一点，是，但落款因为写的熟啊，对吧？哎，但是您反而觉得这个写落款的时候过于犹豫，哎，对，不顺畅。看到了疑点，四号怎么看呢？但我觉得反而因为这个，反而证明他是真的，哦，因为林徽因他画画相对来说好像没有那么多，所以他可能有几幅作品的话，他会写的把名字写的比较工整，也是有可能的。有这种可能是吧？书画啊，3分画7分表，我是瞅这个表的太差了。经典的这个开裂纹是吧？对，而且这种开裂纹就明显，这种保存就像人们故意做出来的。好，我们来看看你们是不是这么选的，来看看各位的选择。只有刘璞一个人认为是对的。接下来我代表金运昌先生宣布，林徽因观音大士图轴经金先生鉴定，它是一件赝品。除了四号各加1分。一个伟大的建筑学家一定要通晓美学，甚至呢是深通绘画，啊，那么实际上林徽因先生就是这样，他是世家出身，
从小就受这个教育，他年轻时候画一笔好画，画工笔的花卉侍女，不亚于专业画家。写一笔娟秀的小楷，因为他父亲就是大书法家林长民，所以呢，他写字哪能写成这么幼稚呢？这不可能的。当然，咱们不应该过分的评论这个观音像啊，咱们把这个观音俩字先去掉，是吧？就是一个侍女吧，啊，开脸儿不美，撕头发，侍女画最重要的一个技法叫撕头发。哦，啊，为什么这头发要用撕呢？就是说让它从头皮里长出来的感觉，而且要有这个一丝一缕的感觉，质感要非常强。这个好像戴着个假发，不是从头皮里长出来的，因为现在林徽因太火了，所以哎，画一个她吧，落一个她的款儿骗人啊。这个真正的林徽因作品传世有一定数量，大家可以上网看看，其实不算太少的啊，不算太少，因为她挺爱画的，她给清华大学的好多教授都画过。好，谢谢金老师，谢谢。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三件宝物，请看短片。田黄石是寿山石品种中的珍品，被誉为印石之冠，有着地石之称。宝主认为，这尊田黄石雕罗汉像出自清代，重61克，通体透明，似凝固的蜂蜜，润泽无比，当属田黄石中的上上品。所雕降龙罗汉，双目称视，左手持龙珠，右手扶龙首。罗汉身披法衣，衣褶清晰，纹饰自然流畅。整尊罗汉像的刀法娴熟，刻画细腻，形神兼备。那么这尊罗汉像真的如宝主所描述的那样出自清代，是由石中之王的田黄石雕刻而成的吗？清代田黄石雕罗汉像，这终于离这个于大师这专业近点了。这个罗汉做工应该瞅着就是面部那块做着还可以，但是一瞅他那个手跟那个龙，感觉又有点不像一个人做的似的，就像一个师傅做徒弟又做又两个人。有人做这个，有人做那个，对，我感觉不太像真的。我们来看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只有一个人认为他是对的，就是一号底先生。个人观点还是雕的很不错，字形、开脸、韵味都不错。来，五号告诉他为什么不对。一看就假的，潘家园有的是，是不是啊？施老师，潘家园是有的是吗？咱不说别的，是有的是吗？这类的东西，就是他要作为工艺品，那可以有的是，可以有的是，可以有的是。市场是有。你觉得他不是清代的吗？不是，一点包浆都没有，感觉是上周出。好，接下来我代表施俊超先生宣布，清代田黄石雕罗汉像描述。错误，2、3、4、5、6号各加一分。就这个呢，从雕工上来看，确确实实跟于大师说的非常好啊。他一看呢，就是现代人对于罗汉的理解的开脸啊，跟过去两个概念。这个开脸吧，把胡子一去就是眯了啊。关键是他雕工的这个手出的不是特别舒服，手跟肿了似的。对，再说他的材质啊，这个呢，如果他要定到寿山石，啊，这个东西没问题啊，是寿山，是寿山，嗯。但是所谓的田黄，无论是在清代还是在现代，他对田黄的认定是有标准的。它必须是产在寿山溪里边的籽料，而且呢，成分必须是低开石。那么这个迷惑在哪儿呢？它下边那个套子有点像老的，哦，所以现在在市面上呢，对于这种东西来讲，确实挺多啊。五号说的对，如果您要是拿着这个当清代田黄石这个摆件啊，罗汉摆件，那这个东西就是蒙人啊，所以大家在市场上一定要擦亮眼睛。顺便跟大家说一下，就算是去大家非常熟悉的潘家园，如果真的买到了啊跟说的不一样的东西，是包退换的，必须的，包退换的啊，包退换。接下来是今天的第四件宝物，请看短片。宝主认为，
这是件清早期龙泉窑大盘，口径38厘米，高9厘米，长口呈盛开的菱花形，折沿儿，唇口凸起，花瓣形板沿口，壶腹下脸，盘心刻划牡丹，内壁刻划缠枝花卉纹，刻划刀法流畅犀利，构图简洁明快，底足中间一周，色胎无釉。清代龙泉窑虽然走向了没落，但是此件大盘工艺精湛，造型端庄，应该为清代早期龙泉窑大盘的精品。龙泉窑又来了啊！今天龙泉窑是主角，这是一件号称清早期龙泉窑大盘，和刚才第一件号称明代龙泉窑大盘的描述几乎一致，就是朝代不一样。一号，你看到它，你觉得这回怎么样？还是胎底太红，就是这个，您同样第一印象不好，对，非常不好。我觉得这个和第一件的那个宝屋还是差别比较大的，就是第一件还是釉色比较温润的啊，这件很明显的就是这个瓷器的釉色非常的亮，感觉很新。要不是看了刚才那一件，这一件还真有点迷惑性，是这意思吧？对，吃一堑长一智。吃一堑长一智。四号，你肯定觉得这个还行是吧？对，我肯定觉得这个还不错的，不管是从造型上也比较的完整，而且里面那个刻花呀，我这样看过去还是觉得比较工整的，整个的釉色胎体我觉得都还不错的，所以我决定这次相信自己一次。这个里沿的这刻花有点太复杂了，太奢华了，弄多了，加戏太多，哎，对，就怕人家看出来东西假，就是这个地方给我不好的印象，假的。我们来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请看，所有人都认为它不对。接下来我代表胡昭辉老师宣布，清早期龙泉窑大盘描述错误，各加一分。其实这也是明代的，对吧，胡老师？如果是对的，应该是明代的。那这是明代的哈，但是清代的，他的描述说他是清代的，错在哪里呢？清代的龙泉窑有它的独特的特征，清代的龙泉窑的釉薄，而且透明，上面往往还有竖条形的开片，釉色是青灰色，跟这不一样。第二呢，清代的龙泉窑是真正的衰落了，制瓷的工艺很差，越做越差了。这个做的多精美啊！它是照着明代早期做的，这是当代仿明代的，龙泉窑，没错。好，谢谢胡老师，谢谢。龙泉窑始于五代，盛于宋元，因其主要产区在浙江省龙泉市而得名，是中国陶瓷史上烧制年代最长、窑址分布最广、生产规模和外销范围最大的青瓷历史名窑之一。然而，就是这样一个闻名于世的名窑，到了明朝中后期，为何却一度走向衰落了呢？龙泉窑以烧制青瓷而闻名，青如玉，明如镜，声如磬。在中国青瓷烧造的历史中，第一阶段是越窑秘色瓷最高，第二阶段是北宋汝窑瓷器，第三阶段就是南宋到明前期的龙泉窑了。这一时期出现了粉青、梅子青，被誉为青瓷釉色的最高境界。南宋时期，龙泉窑海外贸易兴盛，到了元代，龙泉青瓷更是成为了最主要的外销瓷品种，从中国东南沿海各港口起，一直到波斯湾、阿拉伯海、红海和东非沿海，处处都是龙泉青瓷的踪迹。然而，就是这样一个代表青瓷顶峰的窑口，从明朝中后期开始却日趋凋敝，直至清代停烧。这其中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竞争对手景德镇的逐渐强大。
首先，相比于龙泉窑始终略带灰色的胎质，景德镇官窑的胎体更加洁白细腻，显得更加精致。明永乐到宣德时期，景德镇官窑就创烧出了青釉瓷器，龙泉青瓷独到的优势逐渐殆尽。其次，景德镇不断有新品种产出，青花、釉里红、五彩、粉彩等等，品种越是丰富，瓷器的器型也能随之式样更加多变。而相比于景德镇的蓬勃发展，龙泉窑釉色单一，器型乏陈，又缺失创新进取的步伐，自然就会逐渐被淡出历史舞台了。都说名师出高徒，那么两幅号称是唐伯虎老师和启功老师的画作，艺术水平和市场价值又该如何？一块号称出自明晚期的玉牌，专家现场解析出怎样的辨别技巧？明代这种镂空的雕工是拉丝工。一件宋代龙泉窑魁口碗价格又该几何？35万。一锤定音，继续与您揭开谜底。今天的第五件宝物，清代和田玉侍女山子摆件，分量不小，目测了一下半斤多得有。石先生啊，我这眼睛怎么样，准不准？差了一半的。嗨，玉石比较重，一斤多。好，我们来看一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请看。所有人都说是对的，这你看它的刻工多精细啊，而且这个石头也没问题啊，这石头一看就是真的。对，就是觉得太好看，太精致了哦。而且就是这个雕刻的工艺吧，完全把这个侍女的这种委婉的优雅的那个状态雕刻的特别的栩栩如生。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施俊超先生宣布，清代和田玉侍女山子摆件描述。正确，各加一分。这就是开门的老，因为我们知道它符合一个时代的一个特征，就是这个我们看啊，就是一些老的这种和田玉摆件，很多愿意用这下边用这种玉石盆，或者是用铜胎掐丝珐琅的盆，然后呢去做这种摆件啊，这个是一个时代，就是在清代非常流行的一个造型。那么它的这个右边是什么呢？它其实雕的是一个太湖石，过去看这个石头啊，它不好，那怎么把它雕成一个井行不行啊？就是把这个石头里边那个脏东西都抠掉了 啊。单独说这块玉啊，就这个侍女特别特别的细腻，而且基本上没有结构。新疆料的特点就在于表现在这儿，就是润细而且白。你看在过去能有这种料子，能舍得用这种料子去做啊，非常的难得。好，那么这样的一件宝物在专业机构的眼里会值多少钱呢？我们来看一看各位这一轮的出价。全场最低出价90块钱。90块钱啊，90块钱其实就是去买这个东西的打车费。打车费或者是停车费。停车费我那是90万，就不用解释了对吧，就不用解释了对吧。怕大家误会。听一下一号李大宝先生。哎，咱文完成啊，很简单，咱清代这个侍女的玉人啊，一万多，旁边洞石一万多，底下这个海棠盆一万多，哎，35000。我们来看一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清代和田玉侍女山子摆件给出的市场估价是，哦，8万，只有8万啊！恭喜恭喜二号，嗯。前几年真的就1-2万块钱的东西，这几年啊，和田玉涨，老物件也涨啊，尤其是稍微好一点的，就大家重视了啊。对，它的材质包括它的雕工，
再加这个整体的造型，说这八万块钱不高。您现在去看看这两块玉，您要单独去买的话，这么大块啊，可能这个价格都比较困难。好，谢谢，谢谢石锦超先生的讲解。好了，接下来是今天的第六件宝物。第六件宝物号称是无镜厅墨笔山水图轴，我们请金运昌先生为我们介绍无镜厅。说无镜厅啊，可能不搞书画的人不太熟，是吧？他还有一个别名叫启功的老师。哦，启先生的老师祖籍是绍兴，但是几辈子在北京啊，是开中药铺啊，很大的药材商人啊，所以呢他的父亲呢就希望儿子们呢都能学中医。他那大哥呢叫吴寿增，学了中医，而且是北京的名医。这大哥呀除了行医之外啊，还喜欢收藏字画，也喜欢写写毛笔字儿啊，那个岳圣斋的匾就是他大哥写的。哦，那么呢他们这个两个弟弟啊，他恰恰没受那中医的影响，他受他这收藏的影响了，都爱画画。结果呢这一家子没出仨中医，出了俩画家，一个叫静听，一个叫光宇。吴静听先生是画山水，拜的金城先生为老师，他的弟弟呢拜的是这个徐彦孙，画人物的，画侍女啊。拿这个吴静听来说，他学山水啊学的是清初四王正统的路子，尤其是学这个王石谷、王辉，当时的评论说可以乱真，临摹的功力就到这个炉火纯青的地步。1941年他哥俩办了一个兄弟联展，轰动一时。好，谢谢金先生的介绍。来，我们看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都认为是对的。二号哪儿对啊？从整一幅画的话，我就感觉远山近景，对，然后留白也留得很好，而且就给人一种曲径通幽处，禅房花木深那个感觉，我觉得整体的感非常好，在我心目中它就是真的。对，一号，你没看见那纹啊？我这就看了，这裱的好啊，没有纹是吧？没有纹。接下来我代表金运昌先生遗憾的宣布，这件号称无镜厅墨笔山水图轴，经金先生仔细鉴定，它是一件真迹。好，各加一分。就这件没一点迷惑性都没有哈。对了，这张画啊实际上是一开散佚的册页啊，就是一本册页散了丢了，就剩这么一个了，就裱了个小轴，所以呢它上边没有落款，就是韩林图，韩林图仿李迎秋，李迎秋就是北宋的李成，这个善画这个雪景韩林啊，所以呢他你看他这树都是枯树，冬天的景色叫韩林图。这个呢非常开门，为什么呢？就是画得太好了，笔墨非常老道。刚才说了，在当时京津画派的这个北京画坛上啊，当然大家都说他可以乱王石谷之真啊，一般呢把小画打到大屏幕上，这个最容易发现问题。如果小画打大屏幕上看着还好，那肯定就是真的啊。如果把这个大画放在手机上看啊，那个毛病都看不出来了啊。所以我就不愿意搞手机鉴定，哎，说给你发个片子，你手机上给我看一下，那个是最遮丑的，这个呢是最显丑的。虽然没有设色，但是呢比比精到，这是一张挺好的小画。好，谢谢金老师。这是一张很好的小画，所以这样的一件东西在机构眼里能值多少钱呢？一号15800元，二号52000元，三号48000元，四号6万元，五号58000元，
六号12000元。接下来我们看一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吴敬厅墨笔山水图轴给出的市场估价是20000元，最接近的是一号加一分。一号不愧为一位著名的商人啊，15800进，20000卖，很合理的利润，对吧？刨掉增值税这个营业税，你还能挣个7800的，对吧？哎，对，金老师，这个价格您有点失望是吧？我觉得说的这么好，说了半天，对，20000块钱，我怎么还一个小数呢？啊，这个事儿呢，需要综合的看。嗯，吴敬厅先生的一生，他的一生实际上是很坎坷、很不幸的，所以呢，他没有达到像齐白石、张大千先生那个境界、那个高度啊，那个市场认知度。甚至没有达到他学生启功先生的这个价位。嗯，在他最得意的时候，就是这个30-40岁的时候，他太太没了，中年丧妻，中年丧妻，也没孩子，所以呢，就想呢续个弦。嗯，看中了谁了呢？一位漂亮的女弟子，想谈个师生恋。这是启功先生回忆录里说的啊，这不是我瞎说，这启先生说的。启先生回忆录里说的，结果呢，那位啊，也是个富豪之女，人家没看上，人家到欧洲留学去了，结果呢，他就得了精神分裂症了，而且呢，这个他的中医哥哥也没给他治好，啊，反而染上大烟瘾了，得啊。这个结果呢，送到精神病院，连戒烟带治病，啊，被折腾了，被折腾了。这个艺术水平啊，哎，也就上不去了，就声誉也就下滑了。没错。那么好容易到了，这是40年代，啊，好容易到了50-60年代了吧，应该恢复起来了吧，啊，病也好了基本上。但是呢，50-60年代大家都知道，啊，那个时候美术界批判四王的形式主义画风，嗯，我们要写实，嗯，他这个画风恰恰是被批判的，得不能画了，嗯啊，怎么办？写实，背着画家的到各处写生去，啊，最后琢磨琢磨也弄出自己的一套来，但是呢，毕竟没有他年轻时候那个风醇厚的古典风味了，嗯，所以大家公论就是他晚年的画没有早年的好，什么时候最好？就是他30-40岁的画最好。这个就是他30-40岁的画，但是呢，因为他的这个画坛地位没有上去，所以呢，像这样的画，一本册页，比如说12开，也就是四五十万，散出来了一篇20000块钱、30000块钱，嗯，也就是这个价。谢谢金老师，谢谢。好了，接下来是今天的第7件宝物。好，第7件宝物，号称是，又是我们老朱家大明朝的明晚期人物纹玉牌。我们来看各位的选择，只有于飞一个人认为他不对。我们先听一下认为他对的5号，为什么他对？他这个雕刻的风格人物挺符合那个时代的啊，是明代道教。道教啊，哦，还是道教，这块料子也不错，气色啊，所以我认为它是正确的。3号，你为什么认为不对呢？哎，我其实有点犹豫，因为它整个的这个牌子其实寓意还是挺好的，应该是一个直连童子吧，然后左面是不是一个宝瓶啊？嗯嗯，好像是个宝瓶，题材也比较，啊，对，题材比较好。然后从材质上面我是有点犹豫，因为它右下的话其实它那个棉絮和柳裂比较多，哦，然后它的雕工有点粗，犹豫了半天还是选了一个错误，各方面总感觉欠了一点什么东西，是吧？嗯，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施俊超先生，气得直咳嗽的施俊超先生宣布明晚期人物纹玉牌描述完全是正确的，12456号加一分。我们这个描述非常简洁啊，明晚期，然后人物纹是个人物，玉牌是个玉，你管它什么玉呢，是吧？是吧，石先生？
就是和田玉特别有意思啊，就是子道是带雕工的，雕工必有意，有意必吉祥。你看他这个小人持的是一个如意，然后旁边放的是一个瓶子，然后瓶子里边呢是什么牡丹花，花开富贵、哦、啊，花瓶。他的这个童子的人物跟清代不一样，清代的这种刻画要比他更复杂一点。你看他这个眼睛就是三道线划出来的啊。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看他的这种雕工，明代这种镂空的雕工是拉丝工，就跟现在使那线锯似的，是吧？对，拉丝，一点一点给它勒出来，勒出来，勒出来。那么拉丝工呢，它首先要找着一个定位点，那么这个点从哪儿下去？下去之后呢，然后慢慢慢慢把这拉出来啊，这种工艺是非常复杂的。然后再一个就是玉石的包浆很老道啊，包括它表面这种阴刻线的划花，这个工艺都是特别的老道啊，所以这个呢从。玉石上就是从雕工上没毛病，大开门应该是对，哎，而且还是个籽儿料。嗯，但是呢就是说它这个玉质呢就是也不算籽儿料里边的上乘料，白度反正是不够的、啊、对，白度细度还稍微差一点。嗯，所以这个呢就是到现在、嗯、啊它的价格呀仍然也没有上去，哎，价格是不高，不高到什么程度呢？不高到我们不打算让大家给他估价。跟一号说的是，在古玩城基本上你去砍一砍啊，一万多块钱、啊、几千块钱还能买得到，就能拿下来了，用不上过万，用不上。一号说了，我那有的是五千块钱一堆，用不上过万，你放心。啊，好吧，啊，好，接下来是今天的第八件宝物，请看。宝主认为这是幅明代中期著名职业画家周晨所做的秋山平原图。周晨擅长画人物和山水，画法严整工细。他有两个学生特别著名，一个唐寅，另一个仇英。周晨是个风产画家，流传下来的作品也不少，北京故宫博物院、上海博物院等多家博物馆都收藏有他的作品。那么眼前这幅秋山平原图图轴是否是周晨的真迹呢？秋山平原图作者叫周晨。这周晨呢、嗯、跟刚才那个吴敬厅啊有类似的地方，人家这也有别名哦啊，他的别名叫唐寅的老师。唐寅的老师对 啊这个厉害了。明朝中期人，嗯啊，大概是在成化和嘉靖，嗯啊这个区间，苏州当地的一个专业画师，但是名气还是不如徒弟，是吧？哎、对对对、嗯，所以呢，后来有这么个传说，说呢，唐伯虎成名以后呢，这个定件太多，画不过来，就让他的老师帮着画，啊，等于老师给学生代笔，哦，啊，这个事儿呢。在古代好像很少，因为古代讲师道尊严，没错，老师拉不下这脸来啊。后来我就跟一些老先生请教这个问题，老先生说是这样，说这个呀很可能是画商造的谣。哦，为什么呢？因为唐伯虎的画值钱，周晨是他的老师，风格上两个人有相通之处，所以呢画商就把周晨的画把款子割去，加上唐伯虎的尾款，说这是唐寅画的。唐寅画说人不信呢，跟唐寅还是有差距啊，说这是周晨给唐寅代笔的。哦，哎，我觉得这个解释比较符合逻辑。嗯，好，谢谢金老师。好，我们来看各位的选择，都认为是赝品。接下来我代表金运昌先生宣布周晨秋山平原图。的确是赝品，各加一分。这应该也是跟周晨没什么关系的一张画吧？对了啊，刚才的小片啊，实际上给大家一个有力的提示了。哦，小片放了周晨的作品了，跟这不是一回事。对，周晨的画是那样的。嗯、周晨他作为明朝的明中期的一个职业画家、嗯，他学的是什么呢？他学的是南宋院画。哦，那跟这根本就不是一回事。南宋院画是属于北宗，嗯啊，是画那种画得很满，嗯，很硬朗的那种笔道，画那种高山大川，画得很雄伟。
唐寅呢，实际上把周晨的风格稍微软化了一点，因为唐寅是文人，所以唐寅为什么说比周晨画得好呢？青出于蓝呢？就是说呢，他把这个周晨的院画的画风文人化了。那么这个画是什么风格呢？实际这个画完全是文人画的风格，元代文人画，这个叫南宗画啊，跟周晨都不是一宗，所以呢风格完全不对，这个就是款子就是瞎提的。嗯，画本身呢卖个几百块钱还行，画本身还不错，还比较清雅。嗯啊，比较清雅，但是一周晨就不对了。嗯啊，好，谢谢金老师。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九件，也就是常规时间的最后一件宝物，请看。宝主认为这是件元代龙泉窑大盘，口径35厘米，平板折眼口，壶腹圈足，通体是青釉，底足镂胎，微泛火石红，外壁橘瓣纹，盘心堆瓷贴塑苍龙赶珠纹。此盘胎体厚重，构图简洁明快，纹饰动感飘逸，造型古雅质朴，釉色苍翠可人，为难得的一件元代龙泉窑精品。欢迎回到一锤定音。细心的朋友可能看出来了，今天我们可以算半个龙泉窑专场，甚至可以叫半个龙泉窑大盘专场。从开始到现在，我们已经见到了第三个自称是龙泉窑大盘的盆，这件号称是元代龙泉窑大盘。我觉得它年代到不了元代。那么它是什么年代？我觉得是清仿的也有可能。它整个的那个釉色，我觉得釉色比较偏薄一点。我认为这件从整一个胎体的釉色，然后包括它的一个完整度各方面，我认为还是不错的，比前面两个都好，是吧？啊，对，我觉得这件越来越好，反正好看，好看啊。对，这一件是一个非常标准的龙泉龙纹折眼画华工这么一个盘，而且中间的龙纹是标准元代制式的，而且釉水非常好。哦，这要是错了的话，你愿意赔10万块钱？我要把这件看作吃了它。哎呦！好，我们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三号一个人认为他不是，接下来我代表胡朝辉老师宣布，这件号称元代龙泉窑大盘描述正确。1号、2号、4号、5号、6号，给大家一分。就这个有这么大开门吗，胡老师？确实，这是一件大开门的。因为元代龙泉青瓷呢，它的器型一般都比较大，胎体刚才大家也讲到了，胎体厚重。三号说的说湿釉比较薄，可是它恰恰它就是龙泉元代龙泉窑湿釉就是薄，而且釉色呢以梅子青和粉青为主，它流行呢贴花或者是刻花花装饰。这就是一件贴花装饰，另外就是它的足端没有釉，而且火石红的发色很自然，所以呢，这是标准的元代龙泉折眼盘。嗯，好，谢谢胡老师。这是一件非常标准的，如一号刚才所说，标准的不能再标准了，就是一个标准器。对，刚才明代龙泉窑大盘估价是二号猜的最准，是。你猜的11万，是实际上是12万，对吧？啊，12万。那么这件元代龙泉窑大盘值多少钱？22万元、18万元、10万元、138000元、22万元。一号跟五号完全一样，18万元。接下来我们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元代龙泉窑大盘给出的估价是20万元。赵文庚、谭春玉、李慧、李大宝四个人每位各加一分。这个元代的盘呢，它跟刚才我们那个明代的盘是一样的，也是主要出口中东啊，这也是一个出口产品啊。对，啊、外销瓷，因为呢当地的饮食习惯是很多人围坐在一起，坐在地上是吧？吃一道菜。哦，这种盘就是来存放主菜的，所以才要这么大的盘子。是的，哦，那么同样的贴花龙纹折眼盘，
在土耳其的托普嘎比宫，托普嘎比宫，也有收藏，是苏丹塞林一世，在征伐波斯的时候，从波斯的王宫抢过来的，掠夺而来的，因为伊斯兰的文献是这么记载的，说是青瓷一旦碰上致命的毒物就会裂开，所以苏丹的他的食物都是用青瓷盛放的，这就是经销商传的谣导致的，是吧？对对对，哎，这件牌釉色也很漂亮，它里边贴的龙纹也很标准，所以说呢，大家都是行家，给到20万是非常合理的。所以大家并没有说一听哦，这是元代的，马上就给出一天价来，大家都是行家，都很冷静。外销瓷比较多嘛，没错啊。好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数一数大家的分数。二号到目前为止是今天排名第一，那么排名第二的分别是1号、5号和6号。1号、5号、6号三位准备抢答，请听题。明代曾有一段政治经济动荡的历史时期，在这段时期生产的瓷器传世品中，至今未见一件属年款的官窑瓷器，所见瓷器均为民窑所产，故学术界对这段历史时期有黑三代之称。那么这个黑三代指的是明代的哪三个时期呢？ A 正统景泰天顺三朝， B 宣德正统景泰三朝， C 景泰天顺成化三朝， D 天顺成化弘治三朝。这个题目好像挺简单。一号抢到，谁来回答？ A, 自己回答是吧？自己回答。好， A, 自己回答。正统景泰天顺，说白了就是想想我们在瓷器底部没见过哪三个，是吧？哎，正确答案是 A。 恭喜一号加一分，一号是今天的第二名。接下来请五号和六号准备抢答。我们一般说宋代官窑瓷器的主要特点是紫口铁足，那么请问在宋代五大名窑中以金丝铁线著称的是哪个名窑？ A 钧窑， B 哥窑， C 定窑。五号自己回答还是由六号回答？自己回答吧。自己回答。六号答错了也算你对啊。 C 正确答案是歌谣。恭喜六号，恭喜六号，恭喜六号啊，恭喜六号。六号是今天的第三名，进入我们的最终环节，恭喜他们。龙泉青瓷因融合了含蓄内敛优雅的传统中国文人情趣，近30年来博得海内外藏家的持续热爱。2012年10月，香港苏富比秋拍，一件明15世纪中叶龙泉青瓷华花山水人物图莲花碗，以97,960元人民币成交。2018年11月24日晚，香港佳士得秋拍，南宋龙泉粉青釉纸垂瓶，最终以3,800,007,950元人民币成交。本期一锤定音的这件宋代龙泉窑葵口碗，直径15.8厘米，呈6瓣葵花口状，碗心光素无纹，壶腹小圈足，底足露胎处呈火石红。此碗于上世纪流传于欧洲大陆，曾为葡萄牙卡瓦罗家族三代旧藏，后为英国藏家所藏。那么这件传承有序的宋代龙泉窑葵口碗今天的价格又该几何呢？欢迎各位回到一锤定音，现在是最终环节。今天我们现场的龙泉窑瓷器可谓一件接着一件，我们在刚才宣传片里听说了葡萄牙的什么名门望族收藏过，是吧胡老师？是的啊，就是这个葡萄牙人他要这个碗，他拿过去是干什么用啊？陈色呀，拿来摆色，就是摆着好看呢。这个完全是为了看。这件瓷器呢，实际上宋代的时候是拿来饮茶的，这是喝茶用的。对，那会儿人茶这个量也大，是吧？对，喝一回茶跟喝一碗粥似的啊。在大家非常熟悉的本栏目合作的两家过日子非常节省的专业机构眼里，他们会给他定一个什么样的价格呢？这就是今天最后一题的答案。排名第一的李慧有3次出价机会，狄大宝排名第二有2次出价机会，赵文庚有1次出价机会。好了，宋代龙泉窑葵口碗值多少钱？我宣布出价开始。
十秒之内，如果三位都不出现，二号必须用掉第一次机会，还有五秒。二号，35万。这可是宋代龙泉窑快口碗，35万元，高了。35万高了。一号，20万。宋代龙泉窑魁口碗赚了半个地球的，它先是葡萄牙，它后是英国，然后回到中国。20万低了，继续出价。二号，22万。22万元，请听提示，这是一件宋代龙泉窑魁口碗，走过了半个地球。22万还是低了。赵文庚告诉我，31万。31万元是赵文庚今天的唯一出价，低了。正确答案在31万到35万之间。二号抢了，32万。32万，这个答案完全正确，恭喜二号。那么32万这个价格怎么来的呢？吴老师给我们解释一下。入宋以后，禅宗在文人士大夫当中十分流行，那么禅宗所追求的浑然天成的美学思想就成就了龙泉窑的高雅品味，因此呢受到了宫廷的青睐。那么这件魁口碗呢，它的釉色是标准的粉青釉，达到了如玉的效果，造型是仿金银器，犹如盛开的花朵，它没有任何装饰，以釉色和造型取胜。那么2020年香港苏富比拍了一件斗笠碗，就是南宋粉青釉的斗笠碗，拍了100万。咱们这件呢釉色呢跟它比起来还是差了一点，所以呢大家刚才给出的价钱是正确的价钱，合适的价钱，30万上下。对对对。好，谢谢胡老师。接下来是今天的颁奖仪式，我们有请李慧上台领奖，由辽宁省工艺美术大师于飞先生亲自颁奖。来，于大师，这有点沉啊，拿好啊。哟，这个太好了啊，太好了，感谢于大师的馈赠，我替你谢谢人家了啊。谢谢。我们最后感谢今天坐镇现场的三位专家老师，辛苦了，谢谢三位。感谢所有夺宝人的参与，谢谢，也感谢各位朋友的收看，这里是一锤定音，下周见。